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在上个星期五上涨了73.91点，收盘指数10873点，涨幅0.68%，成交金额1225亿元。而 OTC 市场也上涨了1.05点，收盘指数是141.03点，涨幅0.75%，成交金额是290.62亿元。我们今天连线的是财经专家黄世聪。黄总监，世聪，在上个星期四因为台积电的法说会表现真的是非常的亮丽，所以上个礼拜五呢，不只是上个礼拜四带动了美国的半导体类股的上涨，上个礼拜五更成为领军台股上涨的最重要的功臣，能不能持续，如何的看待？对，没错，这个以目前短线上的行情来看的话，有几个变数会影响这个台北股市的发展。第一个就是美国对于这个升息的预期，那到底会升多少？这个可能在下个礼拜，这个礼拜到下个礼拜都是一个最大的国际变数。紧接下来公布的陆陆续续的这个经济数据可能也会影响。再来就是刚才凤馨提到的这个法说会，那因为上礼拜的这个台积电的法说会表现非常好，所以带动上礼拜五的这个台北股市往上冲。那包括说现在外资频频要调高这个台积电的这个获利，哎，这个所谓的投资平等，甚至有这个外资喊台积电有三字头，所以看起来的话，这个外资应该在这个台积电表现这么好的状况之下，他可能会又会回来这个买超这个台北股市，所以就台北股市的状况来说的话，应该是偏向一个正面的这个情形。所谓台积电三字头，因为它现在是259嘛，对嘛，所以三字头是说要到300块以上。对啊，没错，有最高已经调到340块，对啊，在325或是310块左右。所以看起来的话，因为它的这个获利平等被调高，那当然有助于台北股市继续往上冲。那就国际的变数来看的话，因为最近公布的数据其实并不是那么的优秀啦，就是说以国际的这个经济数据，包括说像新加坡它公布的这个六月的出口衰退是7.3%，那包括说像紧接的这个中国大陆的 GDP 是6.2%，那甚至这个礼拜要公布的美国的 GDP 原本市场上一季的是3.1%，那现在市场预估可能是1.8%，所以看起来的话的确经济数据是不太好。那经济数据不太好的状况之下，也就支撑了美国股市有可能降息的预期。那但是降息的预期呢，现在市场已经把这个预期调高到2码，那万一是1码或者是低于2码，可能市场会有反作用力会出现。这是上个礼拜五所演出的啊，本来预期降2码的时候，啊，哇，市场上涨，是啊，后来发现说，哦，大家一直澄清，好像不是降2码，好像是降1码的时候，居然反而是下跌了。对，所以你要，所以这个礼拜跟，下个礼拜的话，反而是这个预期，如果大家真的都已经预期2码的时候，万一不是2码，那搞不好对市场会反作用力出现。但是因为我们刚才讲到台北股市有好的状况，是因为现在的这个最近的法说还有一些订单来说都还不错，像除了刚才提到的这个台积电之外，像最近的这个 DRAM 族群或是 Net Flash 的族群，甚至包括说部分的这个半导体，其实对于第三季的营收都是蛮看好的，所以就在这个大族群，在这个整个半导体族群在持稳之下，台北股市要往下的机会就相对比较低啦。那我们如果看一下最近的这个技术指标来看的话，上礼拜五这个是1235亿，比较美中不足的就是量能不够多，如果量能能够放到大概1500以上的话，就有机会攻过这一波的这个高点。那就目前的情形来讲的话，因为这个均线下面来说，均线大部分都是往上的，那这个目前的支撑呢，应该是以这一波的这个低点约莫是10800点，应该就是有非常强大的支撑，这是台积电所创造出来的一个这个低点。那如果再往上冲的话，目前在这个去年今年初的这个高点11000点以上的话，是有比较大压力，所以短线上就看这在10800到11000点中间这边震荡，那要冲过去一定要带量，所以目前没有量，如果没有到1300到1500以上的话，其实是很难冲过去的。而且冲过去的时候要切记不要一口气就爆了大概1600、1700，然后留上影线，这样反而是
上档的压力就会慢慢的浮现，所以你要看这几个这个技术指标。如果那如果往下跌的时候呢，往下跌如果成交量缩到1000出头的话，那就又是一个可还不错的这个买点。所以最近的这个因为这个区间不大，所以这个要看国际股市的表现跟国际股市的状况而定，但是区间约莫是10800到11000点。那当然还是重点是个股的这个表现啊。那个股的表现来说的话，其实这个因为现在个股陆陆续续在除权息，所以有时候你的这个股市的这个价格啊，会因为除权息的关系受到破坏。但是没关系，我们如果以这个最近期的这个情形，短线来看的话，当然就是市场的瞩目焦点就是在于低润族群，还有 Netflix 相关的这个族群，因为它是因为日韩贸易大战所引起的一个短线的这个族的这个资金涌入的一个情形，所以这个是市场的这个气氛。如果这个这些很特有的情形，对，如果这些气氛带动市场这个利多的这个股票，如果万一全面回档的时候，你就要小心，哎，这个资金行情是不是有可能短线来说就有一点点到顶的这个感觉。既然是因为短期事件而有利基点的，你就必须要关注那个短期事件的影响，而且要提前一步。对，而且因为他们最近都是目光焦点，就是他吸了非常多大盘的这个成交量。好，那除了这个族群来讲的话，当然还是我们在今年一直跟大家报告，就是说今年的一些主流股你还是要来回的去做它，可能比你去挖掘一些可能在底部的股票什么都还要更好。那譬如说像今年一直还蛮到目前为止多头都还没有被破坏的有几个族群，包括说像铜箔基板的族群，这里面当然是6213的联茂，还有这个2383的台光电，这个是代表。那如果以散热族群来讲的话，散热倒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这个状况，像6230的操纵是一马当先，但是这个双红是3324是有一点受到阻碍。阻碍的原因是因为现在市场对于这个高阶的手机的销售是有一点点存疑，所以这个部分呢，可能这个目前市场的看法倒是没有像年初那么乐观，所以这个部分可能稍微的要留意一下后续它的这个目前的情形跟目前的这个接单的这个状况。那至于叫 PCB 的部分来说的话，当然目前最强的是包括说像3037的新兴这个 ABF 载板的这一个系列还是非常强。另外一个就是跟 5G 相关的，像2316的这个南子电，还有这个2367的耀华，这些看起来到目前为止还都是偏向一个正面跟多头的这个状况。那另外一个在这个部分的组装业者来讲的话，6278的这个台表，可它第一季已经表现不错，第二季尤其是6月营收又创新高，所以就第二季它的业绩来看的话是一直还蛮好的。那又以第三季第四季目前我们掌握到的讯息还是不错，所以这个我觉得还是有机会整理之后再往上冲。另外一个就是5G 系列，这 5G 来看的话，就是我觉得像5396的智毅，它是做这个局端设备的，你可以看到它在这个除权之后一路往上冲，目前又来到了100元左右的这个关卡。另外一个就是3363的上权，它主要是做光通讯的这个被动元件。那这个部分来说，过去5-6年的时间呢，都是产品价格都往下杀。那目前今年的，你可以看到今年的营收，尤其6月营收也创下了今年的新高。那6月营收创新高，表示说其实它上第一季大概赚1块多，第二季算起来的话，今年应该有4块到5块的这个空间。那目前本益比其实也不算贵。另外一个3704的核情控，它在前一阵子曾经冲过一波，然后震荡之后，震荡了1-2个月。我觉得你这种之前曾经大涨过一波，震荡之后还维持在高档的格局的，其实都值得留意，因为它可能量缩之后又会再重启另外一波的攻击走势。那你要从这个技术面来筛选，那加上说它有拥有这些技术面上的支撑，那这个类股就会值得大家留意跟观察。那除了这些族群之外，我还有一些包括说像部分的这个纺织，或是说这个礼拜你要留意到，你终于谈到传产了。对对对，部分的纺织股。那还有今年其实如果大家留意到的话，今年在除权息的部分的银建股其实也是还表现得还不错。那当然短线上的话，可能你要留意的就是说这个塑化股会不会有表现空间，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短期之间之内的这个
伊朗的问题啊，就是说哦，油价的上扬，对，是有升高。那升高的时候会不会带动到整个原物料的报价？哦、因为即将这个塑化股也要进入到传统的旺季，过去塑化股的表现大概都是在第三季底到第四季，那今年会不会提前？我觉得在油价的，如果接下来油价往上涨的时候，看这些报价会不会受到带动。如果说带动的话，那当然就有机会会提前出现一个表现的这个行情。好，所以刚刚提到的是，有些是当下的事件，有一些是属于产业的趋势，对不对？好，大部分是产业的趋势。如果是当下事件的，比如说刚刚提到的，不管是 DRAM 的哈，或者是可能跟油价有关的，那是塑化，它既有季节性的因素，它也有当下的波斯湾的情势紧张升高这件事情的影响。那有短线事件的，就要注意这个事件的发展。那不然的话，你就是看那个趋势了。对不对？好，好，我们要非常谢谢财经专家黄世聪黄总监。